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部音乐剧《钟楼怪人》里面的第14首歌《奇迹之殿》。如果各位看过我的小说《失控》呢，也许你会记得，白小溪他们为了校庆演出而准备的节目就是《钟楼怪人》里的曲目。那今天的开场曲呢，我们送给刚刚遭遇火灾的巴黎圣母院，希望他在挺过这场灾难的过程当中也依然能够创造奇迹。分享全球震友的诡异经历，欢迎来到张震鬼谈。任何你亲身经历或亲耳聆听的离奇诡异事件、难以解释的事件、不可思议的事件、真实可怕的事件，欢迎在喜马拉雅私信给我，并随信附上年龄、性别、职业和所在城市。您说在这个世界上哪儿是令我们每个人感觉最安全的地方呢？我们的家呀。但是呢，反过来，也正是因为这个地方最安全，最让我们信赖，所以啊，一旦我们的家里发生了一点异常的变化，我们的恐惧感也肯定是最强烈的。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恐怖故事都愿意把这个舞台放在家里边，比如《小岛惊魂》，比如《站立空间》，比如《午夜凶铃》。不但故事的舞台在家里，这午夜凶铃的典型道具都是每家每户最常见的电视机。那今天的鬼谈咱们要说的这件事儿呢，也是发生在这位震友的家里。在这儿呢，我得特别感谢这位震友，因为在收到他的来信之后呢，我又在私信里向他询问了一些相关的细节，他非常热情而且是很认真地回复了我。这是我今天能够把这件事儿跟各位说精彩了的重要保障，所以呢，特别谢谢他。这位震友的名字叫小透明，一位女士，天津人，33岁，是一位机械工程师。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在7年前，在小透明自己的家里，她经历了什么。这件事儿啊，在发生期间和发生之后呢，我都陆陆续续的和一些朋友聊过，说什么的都有，有说是风水的原因的，有的说跟楼层有关系，还有说是我的问题，我女孩子吗？说我什么阴气重，容易招惹不干净的东西，反正众说纷纭。那时至今日啊，当我此时此刻坐在这儿跟您详细的说这件事的来龙去脉的时候，老实讲，我这心里边都已经坦然很多了，因为毕竟过去7年了。但是虽然恐惧慢慢平息了，但我心里这谜团依旧岿然不动，就是直到今天啊，我也无法解释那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至少在科学和常识的层面上我解释不了。这件事发生在哪儿呢？我们家的老房子。其实说是老房子啊，也没那么老，98年的房，到今年房龄也才21年。楼房就在天津市区，我们家在4楼。我们当年搬进那栋房子啊，就是在它盖好的那年搬进去的，那年我12岁。我记得特别清楚，当时啊，不光我乐坏了，我们全家都乐坏了。为什么呢？房子大，3室1厅。那要是放到现在，100多平3室的房子，当然搬进去也高兴，但是不会有那时候的感觉，因为那时候的人呢见得少。我就记得那年搬家之前，我做了好长好长时间的准备。准备什么呢？就是小女孩喜欢的各种小东西呗，摆哪儿放哪儿，我都提前规划出来，天天在脑子里想。因为这回有自己的房间了，当然以前也有，但是地方小，而且呢还得承担一部分帮家里边储物的功能。这回好了，自个儿一个宽宽超超的大房间，任何爱做梦的小女孩都喜欢。那这栋房子呢，我们家从98年住进去之后，我呢住了6年，到04年我到外地念大学就离开了。然后呢又过了2年，到了2006年的时候，我爸妈又换了别的房子搬走了，这栋房子就成了我们家的老宅了。这老宅呢就一直空着，爸妈也没往外租，直到2011年我研究生毕业回到天津工作，6月份的时候我又搬进了这栋老房子。因为这个地儿啊离我上班的地方非常近，
那和我一起搬进老房子的还有谁呢？我养的一只猫。这只猫啊特别乖，我给它的总结就是行动坐卧有规矩，吃喝拉撒不烦人。我呢当时工作也并不是十分繁忙，上下班的时间啊都很有规律。那白天我上班，猫呢就在家待着，我傍晚下班回来进屋和猫一拥抱，就算我们这二人世界正式开始了。日子啊挺好，就这么一天天的过，过了半年多，到了2012年3月份的时候，事儿开始不对劲儿了。那天的细节我记得特别清楚，傍晚我跟往常一样下班回家，开门进屋，猫过来，我们俩在客厅的沙发上腻歪了一会儿，我呢就脱了外套奔厨房，要把从外边买着快餐啊拿到微波炉那热一下。就在我拿着快餐盒往厨房走的时候，我无意中视线这么一扫，忽然发现客厅的地上有点东西。我就站下低头看，然后蹲下再哈腰凑近了看，我就越看呢就越能确定那个东西是什么，同时我也就越来越纳闷儿，因为这个东西啊它不可能出现在我们家里。是什么呢？羽毛，一共三根羽毛，黑色的，不大，一指来长，两指来宽，甚至还得更小点。这三根羽毛呢散落着，两根搭着边儿，就在客厅的地上，不到地中央，但是离墙呢还有一段距离。那不用说，这肯定是鸟的羽毛啊。但问题是我没养鸟，我爸妈呢甭说以前在这住的时候，就是现在人家也不养鸟，所以这屋子里怎么会有鸟的羽毛呢？我当时想了一下，只有一种可能，就是白天啊我上班的时候有鸟从外边飞到屋里来了，然后呢就被我们家这主人，就这猫给发现并且抓住了。那鸟在挣扎的过程当中呢掉落了几根羽毛，然后就飞走了，只有这种解释。那想到这儿的时候呢，我起身就往客厅的外头走。我们家那客厅啊是暗厅，它本身没有窗户，窗户都在别的屋里。我就出了客厅挨个房间检查，包括厨房啊卫生间阳台我都查了个遍。其实不用查都能知道，每一个房间每一扇窗户都关得好好的，而且全都落着窗花，这是我的习惯。那检查完窗户呢，我又看我那猫，我就指着地上的羽毛问他，你弄的怎么回事？猫呢若无其事，眼神一如既往的萌，就仿佛这几根羽毛啊跟他完全没有关系一样。这件事儿之后呢，我是接连不安了好几天。您看啊，事儿不大，羽毛这也不是什么有杀伤力的东西，但关键是事出无因呢、啊、我就非常好奇这几根羽毛哪儿来的。然后那几天呢，我就把家里边边边角角里里外外都翻了一个遍，连床底下的东西都拽出来了。东西本来就不多，您想老房子当年东西都搬得差不多了，我一个人在这住呢也没置办什么东西，所以很好检查。检查的结果是没有，不管是什么小摆件工艺品呢，还有其他的什么，反正家里边根本就没有带这种黑色的羽毛的东西。转眼呢时间又过了一个多月，就在我快要把这件事儿忘干净的时候，四月末的一天，那天我下班刚进屋又看着羽毛了，还是在客厅的地上，五根，跟上次一样散落着，还是那种黑色的羽毛，不大。我呢看着地上这五根羽毛，然后就看猫，猫这时候已经到我脚边来了，我就指着羽毛问他，怎么回事？这是你弄的吗？你知道这都哪儿来的吗？猫大眼睛看着我，就跟什么事都没有一样。我转身往客厅外头走，还是检查窗户，挨个屋看，一扇窗户都没有纰漏，关得严严实实的，落着窗花。这件事之后啊，我那好奇心就已经爆棚了。您想
家里那个鹅绒被呀，都被我剪开了好几个口子，我就往里看有没有那种黑色的羽毛。其实多余，因为在我剪开之前，人家鹅绒被是没有口的，那就算里边有黑色的羽毛，它怎么出来呢？但是您知道我那心情啊，就是病急乱投医，反正家里边就那床被窝里边有羽毛，我就无论如何也得看看有没有这黑色的。当然没有。然后又过了几天呢，我就回家到我爸妈那儿问他们，其实上回都问过一次了，再问我说你们俩再好好想想，到底有没有在老房子里藏过什么和羽毛有关系的东西，黑色的羽毛。我爸妈说真没有啊，我们藏那干嘛呀。我爸呢这时候就非常紧张了，他说是不是你白天上班的时候你们家进去人了，要不搬回来住来吧。我呢倒是想过搬回我爸妈那住，但是上班真的不方便远。最后呢 我还是决定住在老房子里，但是这次我换了一把锁。哎，换锁之后果然呢有将近三个月的时间，家里边再没出现过那种黑色的羽毛，以至于一度啊，我就要把这件事定性为变态毛贼私自入室骚扰单身女性了。可是呢，就在12年的7月中旬左右的一天晚上，那天晚上8点多钟啊，我呢关了电视要干点活，公司呢赶着要一份材料，我白天没弄完得接着弄，我就把笔记本啊放在了客厅的桌子上，把桌上的台灯打开。可是就在我刚要开始写字儿的时候，我一下就愣住了。在这儿呢，我得先跟您说一下我们家那桌子的位置，它在哪儿呢？在客厅的墙边。那墙边啊有一组暖气片，当年装修的时候呢给包上了，然后呢就在暖气片的上方做了一个小桌子，所以就相当于啊这小桌子它是顶着墙放的。我呢就坐在桌子前边，刚要开始在电脑上写字儿的时候，我这视线无意中这么一晃啊，突然在桌面上方的墙壁上，就是距离桌面几十公分高度的那个墙壁上，看见了两个鞋印儿，用鞋踩出来的脚印儿，在墙上，工工整整的，一只左脚的，一只右脚的，中间隔了那么几公分的距离。那个鞋印儿啊，倒也不是说有多黑，但是在墙上看起来就非常的明显。为什么？墙是白的。我当时就震惊了片刻，这个鞋印儿居然上墙了。然后呢，我就慢慢站起来，转身把客厅里所有能打开的灯我都打开，我就仔细的看这俩鞋印儿。我不知道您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啊，就是呢，很少有人啊去仔细的看自己的鞋底儿，啊是什么样的，都有什么图案、什么花纹啊，没有人会在意。但是呢，往往也会对自己的鞋底儿并不陌生。你比如我平时在家里擦个地呀，或者无意中洒了点水什么的，鞋踩上去，这个时候鞋印儿呢就有意无意的映在我的眼睛里了。那这时候呢，我就看着墙上的那两个鞋印儿，我就隐隐的觉得怎么这么眼熟啊。然后我这脑子慢慢转，转明白的时候，我就低下头看着自己的双脚，我就突然意识到墙上这两只鞋印应该就是此时此刻我脚上的这双室内拖鞋留下来的。那个时候我真的是有点哆嗦了，我就哆哆嗦嗦的把我右脚的那个鞋脱下来，然后跟墙上的鞋印并排摆好，这么一对一模一样。然后我刚要把手里的这只鞋扔出去，我突然又停下了。我发现了一件事，其实这件事儿啊，刚才我在墙上看鞋印儿的时候就应该发现，但是当时光顾着震惊了，也根本没往那上想，再加上你光看鞋印儿啊毕竟不直观。那现在呢，我手里边拿着鞋呢，我就发现我手里边的这只鞋，鞋尖怎么是朝下的？
我的天哪，这时候我才意识到墙上的那两只鞋印啊，那个鞋尖都是朝下的。当我意识到这件事的时候，我的心都快跳出来了，因为我的脑海当中立即浮现出了一幅画面。什么画面呢？就是有一个人，我不知道那是不是人，他在我白天上班的时候，甚至就是在我晚上在卧室里睡觉的时候，他穿上了我的室内拖鞋，笔直的，工工整整的站在了墙上。他的身体跟下方的桌面是平行的，他的脸朝着地。那这两只鞋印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我不敢保证啊，他们就是在我发现他们的当天白天出现的，也可能更早。因为平时没什么事的时候啊，我不太注意客厅的桌子的那个地方，一般吃饭呢，我也是在茶几上吃，一边吃一边看电视。再加上刚才我不说了吗，我们家那客厅是暗厅，那个地方的采光并不好。但是呢，我敢保证他们也绝没有出现太长的时间，或者说他们肯定是在我更换了门锁之后才出现的。那两只鞋印啊，我看见他们的当天晚上我就给擦掉了，擦得灰不溜秋的。第二天呢，我在那贴了一幅画。后来我跟我的朋友和爸妈说这件事儿的时候呢，他们都一致认为那是猫弄的，但我觉得不可能。因为你想，猫啊，它淘气，那顶多是把鞋往墙上扔，那绝不可能扔出那么清晰的鞋印来。更何况那还是两只鞋印，还是那么逼真的两只脚呈现出自然站立状态的那个鞋印。您想，就算那个猫啊用爪子套着鞋往墙上印，它要是能印出这种鞋印来，那除非它成精了。这件事发生之后呢，我就开始认真的考虑要不要在老房子继续住下去的事了。但要搬呢，说实话挺麻烦，回我爸妈那儿上班远，在附近租房呢房租都挺贵的，又真有点舍不得。就在我犹犹豫豫要搬要不搬的时候，我又在家里看着羽毛了。这回啊，是14根，在客厅的地上，一小片儿黑乎乎的，我一进屋就看着了。然后当我一根一根的查完数的时候，我这头皮都麻了。接着我就发现啊，有一根羽毛，它就正好在那个灯光的底下，看得特别清楚。我就发现它上头有一块不规则的印儿。我呢就到茶几那拽出两张抽纸，到卫生间的水龙头底下把抽纸阴湿回来，在那根羽毛上蹭了几下。再一看呢，抽纸是红的，那羽毛上头啊是血印儿。其实我本来是不太相信那些东西的，但这次真的是不能不信了。我就通过朋友啊找了一个看风水的人来。这大师进屋之后呢，到处看了一会儿，跟我说了一大堆。我对那些东西不大敏感，也没记住什么，反正总之就是好像犯了什么煞吧。然后呢，大师给我家里挪了点东西，最关键的是给了我一堆带红绳的小葫芦，每个房间的门上都挂了两个，告诉我千万不能摘。我呢就按大师的话做了。您还别说，真管用，一直管用了5个来月，羽毛啊鞋印啊各种怪事都没再发生。然后就到了2012年的年底12月份，有一天晚上啊，我正在客厅里看电视呢。这补充一句啊，以前我在客厅看电视呢都是点一个小壁灯，但自从鞋印事件之后，无论我在客厅里干什么我都开着顶灯。那当时呢，我正坐在沙发上看电视呢，就发现呢我们家的猫不对劲儿，它开始跳，往上跳。一开始它跳了一会儿我没在意，因为跳得不高，可是慢慢的我就发现不对了，它不停，就是一直在那儿跳。那平时我不逗他玩的时候他不这样，就一直跳，然后呢见高不见远。什么意思呢？就是越跳越高，半人多高，然后更高更高。同时呢他不挪窝，
就是在那一个地方往上跳，然后突然在一个瞬间我就警觉了，怎么着，他开始变方向了，他本来是冲着墙跳的，突然就转过来冲我这边，几乎窜得比我都高，那眼睛瞪的，然后又换方向转回去冲着墙，然后转身冲电视，又冲墙冲我，就这么不停地变换方向，就好像什么呢，就好像有一个我看不见但是他能看见的什么东西一直就在客厅里不停地动，快速地动，一会儿窜到这儿，一会儿窜到那儿，那这猫呢也就跟着那个东西不停地来回变换方向，那个眼睛瞪的那个眼珠子就好像要凸出来一样，我是从来都没见过我们家的猫那样过，而且呢就是在这个不停的变换方向的过程当中，它就一直在那儿跳，一下一下的高高低低的跳，有几次跳的比我都高，我就叫它，你干嘛呢，你跳什么，你看见什么了，不停继续跳，我就过去，我想抱住它，您都想象不到它那个叫声啊，就是夹杂着那种凄厉，有一种愤怒、哀怨，甚至恐惧的那种喵，就是那种叫声。我是没记点儿，但我估计那天晚上他怎么也得跳了个十来分钟，然后终于停下了，趴在地上，一动不动地看着我，一副非常疲惫的样子。那天晚上啊，我是连夜就搬出老房子了，再也扛不住了。在那之后呢，直到今天，我都再也没在那住过一晚上，除了让别人陪着我回去拿东西，我也再也没踏足过一步。这件事儿，那要是算起来的话，我那次是一共在老房子里住了一年半，从11年的6月份到12年的年底，从我第一次发现羽毛到搬走呢9个月的时间。那可能有的朋友纳闷了，说一次一次的都那么可怕了，你怎么还敢在那儿继续住啊，这个我得说明一下。今天呢，我是把所有的事情拢到一块儿跟您说，你会觉得挺可怕的。但当时呢，这些事儿都是稀释在漫长的时间里，生活当中呢也不只有这一件事儿。那作为当事人的我呢，这个恐惧感呢，它也有一个慢慢升级的过程。其实老实讲，最开始好奇更多，而且呢，虽然这个怪事不断发生，但毕竟没给我带来什么直接的威胁。再加上虽然是女孩子呢，但本人理科生，不太信邪。再加上我本身又是个粗线条的人，所以呢，我也就一直在老房子住到了那次猫跳事件的发生，觉得实在受不了了，这才搬出来。还有几点后续啊，我得跟各位说一下。第一，自从从老房子搬出来之后，7年了，我和我的猫都很正常，没发生过任何怪事。第二，我呢问过我父母，就是当年我念大学走了之后，他们在老房子里住的那几年，家里边是否发生过什么奇怪的事情？没有，爹妈说一切都很正常，什么怪事都没发生过。第三，我有一位朋友啊，有种说法，他说那房子里肯定是有不干净的东西。那我呢，阴气重，但是我那猫是公猫，它阳气旺，能镇住，所以呢，那种不干净的东西虽然它能吓唬我，但是却伤害不了我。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他说的那么回事。第四，那房子后来啊，被我爸妈给租出去了。这个您不能埋怨我爸妈，因为在他们看来确实那房子也没怎么着啊。我呢后来还找机会打听过那家租客怎么样啊，人家说挺好的，日子过得不错，什么事儿都没有。我是真的不明白为什么偏偏是我在那栋房子里会有那些古怪的遭遇呢。谢谢小透明跟我们分享你的这一段经历。小透明，拜读了你的这一段往事之后呢，张震也思考了很久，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很苦恼，没有答案。但是当我不经意地向上翻了几行字，看见你给自己起的网名的时候，我就豁然开朗了。也许啊，这就是这个世界想要呈现给我们的样子。
你没法洞若观火，他只给你小透明。那在一个小透明的世界里，有时候啊，过程比结果更重要，心态比答案更重要。老实讲，我很赞赏你说你是一个粗线条的人，有时候呢，我们的线条啊都应该粗一点。好了，各位，任何您亲身经历或亲耳聆听的离奇诡异事件、难以解释的事件、不可思议的事件、真实可怕的事件，欢迎在喜马拉雅私信给我，并随信附上年龄、性别、职业和所在城市，分享全球震友的诡异经历，张震鬼谈，下一期再见。